Hello，大家好，欢迎收看小百科太太。咳嗽是人们就医最常见的原因之一，有些人咳嗽症状严重，很多天都不会好，甚至影响睡眠，让人非常难受。今天，小编将跟大家分享一个能够帮助改善咳嗽的小偏方，很多人吃了都很快见效，大家不妨试试看吧。首先，我们需要准备大约4到5根香蕉。如果是大的香蕉，2根就可以了。还有适量冰糖。我们先将香蕉去皮，然后切块。接着我们倒入适量冰糖。不宜放太多，如果冰糖太大块的话，可以先将它砸碎。接着我们将它放入锅中拿去蒸，倒入大约半杯水，盖上锅盖，开小火蒸15分钟。15分钟后就可以将它端出来了。虽然这时候的香蕉变得又软又烂，看起来不好吃，但是坚持使用的话，对咳嗽是有奇效的。每天睡前使用1次，等到症状有所改善后，就可以停止食用了。为什么这个香蕉蒸冰糖对咳嗽有疗效呢？香蕉性寒，但若蒸至熟烂，寒性便会被瓦解掉。香蕉含有的维生素 A 能增强对疾病的抵抗力。香蕉还有促进肠胃蠕动、润肠通便、润肺止咳、清热解毒和滋补的作用，尤其对肺燥热咳、干咳少痰、口干舌燥的人群，食用香蕉能改善这些症状。冰糖则能养阴生津、润肺止咳，对肺燥热咳、干咳无痰、割痰带血都有很好的辅助治疗作用。将香蕉和冰糖一起蒸着吃，能起到很好的润肺止咳作用。但是有一点大家要注意，这个冰糖蒸香蕉对一般咳嗽都有效，尤其是针对燥热性咳嗽非常有效。但是如果属于过敏性的支气管炎或老年人肺部功能衰退所引起的慢性支气管炎，就不能用这个偏方了。还有患有高血糖和糖尿病患者都不宜使用这个偏方，因为这个偏方的含糖量较高，会导致血糖升高。肾脏病患者也不宜食用，因为香蕉中含有大量的钾镁元素，肾炎患者的派氯功能比较差。香蕉会使血液中的钙钾镁比例失调，进而促进肾病的加重。如果大家觉得我的视频对大家有帮助的话，记得按赞还有订阅我哦，也记得按下小铃铛，才能在第一时间收到我的最新视频。谢谢大家的支持，拜拜。